大家好，部手機幾日前突然綠屏，之前冇跌過，唔係好明白發生咩事，而且已經過咗保養，攞去蘋果店話需要成個屏幕換，要2200左右，覺得太貴，所以攞嚟華強北俾師傅睇下點整。有通病来的，这是屏幕烧了，这是它一个13 Pro 跟13 Pro Max 的通病，都有这个问题存在。即係經常啲人都係會咁㗎。就正常使用都会这样子的，它通病的。每一款大部分90%这一款都会出现这个。对，这个是在出厂的时候，它这屏幕设计的问题，线路出现问题了。这个可以修。对，这个进水了，所以说它要换这个排线。你正常使用的，它出现这种情况下就可以直接我们接线路，接线路就 OK 了啦。它屏幕的话，它中间是有这个支架，拿给你看，它有这个支架。对，这个支架，拆这个支架再来装的话，就没有比原厂出来的那种效果那么硬，就会说用了经常摔啊，就容易掉支架。对，它还是用它原厂的，我们直接在这里修排线。修完的话，这个支架不用拆，还是很硬的。对你拆了后面再贴的话，就达不到原先出厂的效果，就冇咁好。对对对，我们修的话是修的，看不出来有修过的。对，我们是会藏在这个排线下面跟这个铁架里面的，会藏在这里面去。对，所以你们正常你们看不出来的。但始終佢有搣過都係冇咁靚。对，屏幕还是你的屏幕啊。对，还是你的屏幕。对。所以说你这样子的话就不用去换屏幕，直接把你维修好就 OK 了，这省了好多钱了。唔該晒。这地方它这里线路有问题啊，这个地方就刮出来，刮出它的铜线里面的铜线，然后直吸，然后直往的话接一条线接到这边来，这边地方也都它是相连的嘛，就这边也刮，然后直吸，然后把这个线接到这边来，会藏到，而且还会藏到下面去，你们看不出来。对。你再出现问题了，他就叫你重新维修。对，有些人没有这种技术给你飞线，那没办法，他只能这样子处，最简单的方式给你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个费用的话，修好的话是180块钱。180。可以吗？可以，我现在给你拆维修了啊。你頭先話呢個通病，即係其實13呢個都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。13跟13很少，就是13 Pro 跟13 Pro Max，还有14 Pro。14 Pro Max，14的话基本上的话自然损坏也很少了，主要也是进水，不像说13 Pro 跟13 Pro Max 这么高发。佢係冇易燒嘅喎，用下就咁樣。修好的話，基本上就沒有任何問題。有些的話，有些突然間出現的問題，過一會就好了。當再用的話，又壞了。上色啦，調整住啊！咁即係你呢款機你應該收好多啦。對。係咪啊？對，以前修這種的話，隨便修的話都大幾百。對。最開始出現這種情況下的話，是沒辦法維修的。咁點啊？有冇辦法維？因為那時沒有這種技術，後面人家就想到這麼容易出現問題了，就會去張嚴修復。呢個都係幾年啊？用咗3年、4年都未夠，3年幾。有些人1年多就壞了。係嘛？對。以前都是換一整個，一個隨隨便便的話是1000大幾2000塊錢。裡面都很新的。對，基本上你這個沒拆過的話，看出來的話，裡面都很新的。沒啊，沒拆過。
现在把屏幕拆下来了，现在我们就去给你维修，因为你看到这，对，从下面这里修，修完的话线会长到下面去看不到的。要把线路挖出来。它这个土包引起的这个触摸，应该就是偏光，就是那个这个位置。现在仔细。现在什么问题？现在是偏光，这个一条不连，还一片不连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好，现在都屏幕修好了，你自己看，这里的话是根本看不出来，是有点痕迹，但是你没注意的话看不出来的。你自己看，你看不出来这屏幕有动过什么。正常的人家不会告诉你这样子维修，他肯定要有些的话直接甚至叫你直接换一整个屏幕。这一个屏幕的话就800-900块钱了，700块钱800-900块钱。所以说你不懂的话，人家可以修的话，就换个屏幕就很冤枉啦。这种维修的话是节约成本又实用，还是你的屏幕。好，现在我就装机。好。正常使用出现这种问题了，基本上的话都能搞得定。其實一般係咪都係好似你講嘅咁樣換呢個就 O K？ 對，你不進水的話，基本上這樣子維修就 OK 了。咁如果入水嘅話，就要成嚿。不一定，對，不一定。
有些是可以修，有些不行，因为进水的东西嘛，它有腐蚀性，你进水，它会就把排线那些液晶啊边上那些腐蚀掉的话，这你就没办法维修了。咁即係可能就要成個換啦，係咪？对对对，还保留在上面了，哦，就没必要换。你再换了胶的话，它的防水性没有比这个强。你看这个黑色的这些都是胶嘛，都全部都保留着的，没有说一点会掉开起来，都在。像你比如说进了水，我们都会说优先尝试一下，看能不能维修。唔得嘅話先換。对。开机了。基本上，你去那些店面都就直接叫你直接换一整个。对对。所有问题的找师傅了，我这边。好，现在好了，擦得干干净净了。如果大家有遇到呢啲問題，都可以攞上嚟俾師傅睇下。